主众生，所有地藏供养护心和诸事转化轮，随喜善慧诸善根，回向众生及佛道，愿将一世身功德回向菩萨真化界，心向佛法即圣贤，阿弥陀空三昧音，此是无量功德海，我今日悉尽回向，造佑众生身口意，见佛堂帮我化灯，此是一切诸业障，悉皆消灭尽无余，念念自受于法界，广度众生皆不退，乃至虚空世界尽，众生俱悦烦恼尽，得自是法光无边，愿尽回向于如是。南无大恒普贤菩萨，南无大恒普贤菩萨，南无大恒普贤菩萨，南无阿弥陀佛耶，多达悉多耶，多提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帝，揭弥尼揭揭那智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多达揭多耶，多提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帝，揭弥尼揭揭那智多迦利沙婆诃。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悉多耶，得毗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檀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帝，揭弥尼揭揭那智多迦利沙婆诃。好，请切换幻灯片，请合掌跟我一起念三称本师圣号及开经偈，一起念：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大家晚安。护法工作人员请可以坐下，请看幻灯片。这一次是讲龙树菩提资粮论第三次讲义呢，因为继续上一次的进度，
所以先讲讲义第二。讲义第三的部分呢，讲义第三的部分呢，哎，已经印好了，说各位莲友要预习的人，待会讲经结束的时候放在柜台啊，你可以先拿啊，我已经做好了第三次的科判跟讲义，好，在这边已经做好了啊，我日以继夜快一个月没睡觉，这样没睡得很少，然后呢我已经做好了，所以啊，若要先预习的人呢可以先拿，没有问题。这一次请看幻灯片，讲经是从今天6月15号到22号，是2008年啊，只有礼拜两次，15跟22的两天是到9点，因为啊，随顺海印古寺跟幽冥界众生结缘，所以会扣钟。那其他呢，都是讲到9点半。好，先看幻灯片，新加坡海印古寺80周年周庆。哎，你们一定很讶异啊，师父没有来，怎么会有这张照片？哎，这张是海印古寺啊卫塞节的时候的照片。那一个道场要成立80年是很不容易的。你想想看，我们人可以活多少？佛陀在世是80岁入涅槃，伟大的净土宗印光大师也是80岁入涅槃。假如从人类的生理学七炫图来看的话，80岁的一半是多少？40岁。对不起，我已经42了。那在过去呢？5字头了，6字头了。换句话说，若超过40岁的话，对不起，你要觉悟无常，你有一只脚已经踩进棺材一半了，这是真的。所以80年能够这么长的历史，从开山的祖师到现在要利益无量无边的众生，这是值得我们随喜跟赞叹的。利益的众生不单单是人，在这块的土地上是有很多很多的众生，看得到的看不到的，幽冥界众生，乃至于现在海印古寺的公鸡啊，还有小虫、小蚂蚁、小狗乃至乌龟，他们都可以得到利益。为什么？因为我们这边送华严经，华严经是经中之王，所以我很高兴的在这海印古寺80周年的第一个活动里面，主要的邀请我讲龙树菩萨菩提资粮论，我是非常的欢喜。请看印度式的龙树菩萨。龙树菩萨啊，是传说是文殊师利菩萨的化身，所以在这一次讲座第三次讲座里面，我会讲很多文殊菩萨的例子，鼓励大家要有般若波罗蜜的智慧。一般人对文殊法门了解的比较少，一般人都是跟观音、地藏、阿弥陀佛、火药师佛乃至释迦牟尼佛的法门缘比较深，是因为众生的苦难很多，你先没有解决苦难，你要一下子要了解苦、空、无常、无我、波罗蜜或是圣义地跟世俗地，这是很不容易的。除非你多生多劫学过般若经，否则呢，一般念文殊菩萨的人很少，只有一种人，考试临时抱佛脚的人要灌文殊菩萨的顶，嗡阿扎巴扎那地。可是你若平常不念，你也平常不修学空性的话，你是很难临时呢会有智慧现前的。当然我自己也很喜欢龙树菩萨跟文殊师利菩萨啊，今天这一次讲座会介绍比较多关于文殊师利菩萨的例子，希望大家用心听。那我来新加坡有应该是签证一个星期，大概会待3个星期。这一场讲完以后，下一场是在新加坡佛教青年弘法团讲《法华经》第二品方便品，里面我会正式讲什么叫世俗地、圣义地，跟世俗地跟圣义地是不二的，非常非常的深，欢迎你有空也再讲来听。所以佛法是真的非常非常的深，有它无量的道次第。接下来在西藏人是非常重视文殊师利菩萨的西藏的出家人每天都要念呢嗡阿扎巴扎那地。为什么？成佛不但有慈悲，最后还要有智慧。你光有慈悲，老实讲不错了，不过还是不够的，
因为其他的宗教也有慈悲，真正要断我执而出轮回的话，每一个人听好，不管你念不念阿弥陀佛，你不管学南传北传藏传，到最后一位我跟你保证，你一定要拜的老师就是大智文殊师利菩萨。所以上次讲座我鼓励各位要念般若心经21遍，或念金刚经，或念般若波罗蜜经。哎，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念啊？哦，看出来的，从你们的微笑当中，有人蛮混的，有人也很努力在念，我了解。所以希望你啊，千里迢迢大会动员了很多的人住持护法会的慈悲，所以希望你来听之外，你应该好好去实践，你才会有升起力量。否则听归听，法喜充满，当你合相呢，回向一完了，回到家里呢，还是可能跟太太吵架了，还是跟老公发脾气了。为什么？因为你没有去修你自己的心。好，这是我要说明为什么这一次会讲龙树菩萨主要的目的。好，我先说为什么我要介绍伦比尼。注意听，在《金刚乘》里面写，若有一个佛弟子一生去过四个地方，第一个就是释迦牟尼佛的成佛之地，好，菩提迦耶，各位看过，上次也看过这个短片，这是佛成佛的地方。可是佛出生呢，是在伦比尼。伦比尼古代呢是在印度的国土，可是现在规划为成为伦比尼尼泊尔。所以你要去的话，可能要飞到加德满都，再到伦比尼。若有一个圣弟子曾经到佛出生、成佛、转法轮跟入涅槃这四个圣地，他一定来生不堕三恶道，会遇到贤劫千佛，而且一定会成佛。在座各位新加坡的人放了假都喜欢去度假，你可能都是去哪里 Australia 看 Gungaloo， 到纽西兰呢去看呢 Beautiful Mountain 漂亮的山，也到法国巴黎法国铁塔。可是你应该发愿，佛教徒至少要去佛的圣地。当然去佛的圣地要很大的福报。听好，佛的圣地在佛在世的时候呢，它是非常富庶的国家，可是不幸因为无常的关系，现在的圣地啊都在郊区，所以非常的脏，也乱，也落后，也贫穷。所以各位去要发很大的愿心，找有经验的旅行社。对不起，请你不要找我，因为我很忙，我是法师，我不带佛教旅行社。虽然我也带有些我的学生去朝圣，可是很抱歉，这方面我不太专门。可是你应该发愿到佛的出生、成佛、转法轮呢，在萨尔纳塔，也就是瓦拉纳西，也是印度教的圣地。最后一个在库须纳嘎拉居斯那罗城。所以佛的八大圣地里面呢，四个圣地你一定要发愿去，去一次你绝对永不堕三恶道，你一定贤劫会遇到千佛。若是你把去朝圣的功德呢回向给一切众生，将来可以往生净佛国土。就看你是要去西方极乐净土，或东方药师净土，或上生弥勒内院净土，都是可以的。这是我这一次要供养大家伦比尼。看得到吗？看不到的时候你可以站起来哈，恭敬心很重要，有时候被柱子挡住啊，请大声一点音乐。1997年联合国帮伦比尼设为世界文化遗产，它在古印度是居利国跟迦毗罗卫国中间，所以现在你从首都喀特曼都坐飞机去会比较好。伦比尼现在有一个叫伦比尼 Foundation，所以进去的时候是要买门票，这前面的稻草屋是他的旅行社，所以你就知道。那伦比尼分为四个部分或三个部分。第一，花园圣地区，这是佛陀亲自诞生的地方。我去了两次，2005年跟2008年。那伦比尼占地呢有770公顷，它是真正呢释迦牟尼佛诞生的地方。摩耶夫人呢在无忧树下诞生佛陀。
那后来在大乘的时候，阿育王建了寺庙，所以这变成一个很大很大的像那烂陀寺。那现在你看到的图片是那烂陀寺的遗迹，那种寺庙式的遗迹。那所以它有很多佛塔的遗迹或寺庙的遗迹，大概在西元第三世纪或到第五世纪之间。像这个呢，佛塔就据考证是在西元二世纪前的遗迹，可见当时佛塔是很重要的。佛陀的诞生处曾经成为寺庙，现在遗迹呢变为保护区，所以你去看到的时候是看不到无忧树的，因为已经经过了2500年。那现在就跟着我们这个音乐跟图片进入庄严的圣地。那这个是韩国的比丘尼在诵这个大乘妙法莲华经。那遗迹本身是一个古迹，从大乘初期保留到现在，structure 大概在西元前第三世纪到第七世纪之间，那非常的庄严。那后来由世界的叫伦宾尼 Foundation 把它保护起来，这个就是佛陀亲自诞生的那块地。佛脚踏天上天下唯我独尊七部莲花的那块地的地方，这张是我拍的，对，这全部的照片大部分都是我拍的，也有我们学员拍。那释迦牟尼佛由摩耶夫人的右胁诞生，所以他雕了一个木雕在这里。那佛陀出生的圣地，当然我们人间现在看到的是遗迹，所以我们在这边是忆佛跟念佛，可是在天人啊看到的地方，这是还是一个很大很大的坛城。这个是我未来佛星弘法师，大家都知道，谢谢。那遗迹的四角，那除了这个遗迹呢，后来他由藏传佛教跟大乘佛教捐钱，所以第一次去的时候我们是可以爬到屋顶的，第二次去呢就不可以。请看这张阿育王在前二世纪前孔雀王朝建的石柱，那我们在这边献哈达点灯，那至今古老的文字还保留在上面，这已经保留的快至少1500年以上。那石柱位于寺庙的遗迹西侧，很高，那传说上面应该是有四个狮子头的石雕。这个是后人建的清净的水池，那现在这栋建筑物是不能爬上去的，因为怕太多人破坏。但是呢这个阵地是非常宁静的，所以后人在旁边建了一棵真正从菩提迦耶所谓移植来的这个叫菩提树。那我们去那边就开始发愿送普贤行愿品，然后经行，在座有些听众也出现在这里，对，答案不是合成的，对，所以我们非常的高兴啊。上一次我去的时候有5个国家的莲友来，那以前的无忧树枯萎是后来由菩提迦耶移植的菩提树，现在种在这里。当然尼泊尔国王或印度国王对这个圣地都是非常固执的，那南传北传跟藏传也都会在这里做法会，所以除了菩提迦耶之外，佛出生的圣地他们也是他们做法会跟共修的地方。然后我们为了自己，为了利益一切的众生，念普贤行愿品，然后也念佛，也念六字大明咒，因为这个世界灾难太多了啊！最近大家知道有四川大地震，然后又有缅甸的灾难。很有趣的是鸟也来朝圣，那你会想，哎，鸟为什么会来这里呢？我可以告诉你，那个鸟前世也是修行人，可能是出家人，也是在家居士。然后有一张2007年的团体照，然后我去了两次，我觉得每一次去圣地啊，感受都不一样啊。这是2005年的团体照，刚好是夕阳西下的时候，看第二类，除了佛正式出生的地方，旁边呢有世界各国的佛教组织建的寺庙，有南传、北传、藏传不同风格的寺庙。那在最特别里面呢，有日本人建的以妙法莲华经建的世界平和佛塔寺，它
它是按照大乘一二世纪印度散起佛打的风格而建的。那它建的呢，这张是我拍的，很漂亮，对不起，你看到非常漂亮，都是我拍的多了啊。当然我们是莲友，这张也是我拍的，哎，我们这边共修啊，当我们是很多的莲友一起贡献照片啊。然后这是2007年的团体照。然后呢，这个最重要是呢，依《法华经》啊，第一个佛出生成道，转法轮入涅槃啊，这是佛这个出生的壁画，石雕的壁画。好，这个佛像是从印度完全铜鎏金而做的，从日本运来的。那背后就是写《妙法莲华经》的经文，这是佛证悟，这是佛转大法轮，特别是讲《妙法莲华经》，这是佛入涅槃的图像，都是非常非常庄严的。很不幸呢，日本人在第二次世界大战造了很多恶业，但是日本人对佛教也是很护持，也很重视佛的文化，所以他就发愿在佛的圣地里建佛塔，一方面忏除恶业，一方面积聚无量的功德。所以这个白色的塔是日本人发起全世界人供养的啊，我们非常的赞叹也随喜。这样庄严的佛塔不单单是佛教徒会去礼拜，连印度教的人也都认为这是佛陀的圣地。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啊，去朝圣都是非常的开心的。然后从佛塔往外看，就可以看到很漂亮的公园，他们有一个 Lumbini Foundation， 然后接受全世界的供养。接下来日本人特别是依法华经建的妙法莲华寺啊，这个是寺庙的内部全景，由一位日本大乘的和尚发愿，依法华经的愿力，二佛并作多宝佛塔。所以我讲《法华经》的时候也用了这张照片。那我们呢，到那边去共修，念普贤行愿品，念佛，也念咒，也静坐思维，轮回是真的很苦的，对不对？那我们千里迢迢能够来，是应该很高兴。这是当地出家的小沙弥，他按日本的传承，然后第二张他 Yeah, how are you? 他们很高兴。连动物都很高兴，小狗。然后最后我们就带着法喜离开了这个和平大佛塔，然后我们就到其他的寺庙。刚才说有南传、北传、藏传，这是藏传伟大的萨迦崔金法王他们建的寺庙。萨迦法王被视为文殊菩萨的化身。那我们到那边呢，哎，都点灯，我也为在座所有新加坡的莲友都点灯了，所以应该你的头很亮吧？希望也为全世界的众生点灯。接下来是缅甸的佛寺，这是按照缅甸仰光的佛塔。接下来是印度的佛寺。好，也有泰国的佛寺，所以你可以看到佛教影响全世界的文化。寺庙，这是尼泊尔的佛寺，都是佛的正法，但是它的建筑风格、教义都是会不同。这是很了不起，德国人建的杜姆寺，杜姆就是观音的化身，啊，非常非常的庄严。接下来，中国大乘佛法也在修建中国的佛寺。第三类，园区里面目前的绿化跟其他重要的景物，因为它是佛出生的圣地，所以现在虽然无常的关系，你去到了你可能看到了一些破铜烂铁、旧的铁网，但是不要这么想，在天人、佛菩萨、在天龙八部看到，这是佛的一个很庄严的这个净土跟坛城。很不幸，这是荒废的博物馆，因为没有人要去。接下来呢，你看到的呢是很殊胜的净土。那从世界文明的角度，我们都希望世界和平，所以在印度教跟佛教都很重视火。印度教认为火是你跟神沟通的媒介，所以在尼泊尔跟印度呢，印度婆罗门教都很兴盛，就像新加坡一样，所以他们会有火供。
那这天呢，是我刚好拍到南传的沙弥在那边绕塔，这叫攀掐西拉，就是要严守五戒。南传、北传、藏传佛教徒都要严守五戒十善，戒是一样的，这是释迦牟尼佛规定。第四，因为它的园区太大太大了，所以各位若去的时候，请你慈悲就给当地人人力三轮车吧。这个人叶呢，他载了我两次，然后这些可爱的三轮车夫其实他们生活很苦，他一年就是赚三四个月观光费，所以呢我们就给他载，然后呢我们也给他水果也给他糖果，但是你心中要发愿，希望度他们而成佛。所以这个呢，车夫他还记得我，因为他每一次来就跟我 Yeah, do you remember me? 我说 Yes, I remember you。 然后呢有时候会遇到下雨，结果我们自己的连友呢就踩起三轮车了，大家很开心啊。这是印度尼西亚的连友叫阿朱啊，这是新加坡的连友，还有尼泊尔的连友。所以天气好的时候呢，真的是很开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佛陀的圣地里，我们得到佛陀的加持跟祝福，所以最后我们带着佛陀的加持与祝福就离开了圣地。希望将来还有机会再来圣地，所以希望你世界和平繁荣，愿你长寿健康，愿你心想事成，万事如意。这个歌曲是大宝法王做的，在下一次的讲义里面呢会发给大家，由大宝法王编曲，然后由于他一个歌手唱的，然后我们得到音乐授权，所以这个你可以公开播放。所以佛陀出生的圣地是让我们知道，佛陀若没有来这个人间啊，其实我们是听不到正法的。所以由我跟桑耶金舍的文殊组辛苦做了一个月，然后呢这个短片呢在三个星期弘法以后，我们就会上网，全世界都可以看啊。但是为了著作权，所以希望各位不要贩卖，因为我们是透过合法的法律而他同意的。好，谢谢各位。怎么没有掌声鼓励一下呢？谢谢。好，请开灯。那第一天我是做简短的这个讲所谓的旁白，那从明天开始在入场的时候，每隔两天我们就会重放一遍，希望大家能够能够多瞻仰佛陀圣地的加持。当然要去佛陀的圣地是真的是要有很大的福报，要克服的家庭的困难、身体的障碍，要有假期，要有 enough money and holiday。新加坡的莲友呢真的是太辛苦了，拼命的做工做工做工，做到老死。我觉得要想一想吧，对不对？当然我们世间有很多的事情要努力，可是我觉得除了你去全世界文明的国家，乃至去埃及或是欧洲纽西兰，但是也应该发愿去佛的圣地。佛陀的圣地现在大部分都在印度啊，这是我发愿把佛陀的八大圣地的照片呢做成短片，然后上网流通全世界。纵使你没有因缘去，但是你若看到而发愿的话，你也会得到佛陀圣地的加持。好，现在请先看幻灯片。因为讲座是第三次，有些有新莲友，有些人旧莲友，所以照惯例呢我得要复习一下，不然呢讲了一年半呢，可能讲前面后面不知道，讲后面前面忘光光。所以请看幻灯片，今天是第三次讲座，复习一下。第一次讲座讲什么呢？讲发菩提心、三种慈悲跟菩萨的三个条件。在你的讲义是22页到26页，好，第一次的没有没有关系，请看幻灯片注意听。第一个要成佛，要有假一居具资粮，分二要有以一发无上的菩提心，所以菩提心是很重要。第二个因地理，要有大悲愿力行菩萨道，这样子的话你才能够呢称为一个佛弟子。所以菩提心是大乘佛教跟金刚乘佛教非常重要的。当然呢，南传佛教有没有菩提心呢？以大智度论来讲，南传也有觉悟的心。
它叫声闻菩提、缘觉菩提跟佛菩提。可是这里的菩提心定义是以大乘跟金刚乘，发愿像普贤行愿品一样度尽虚空遍法界无量无边的众生。所以第一个学佛，我们大家说慈悲很重要，没错。可是我觉得啊，在学慈悲之前要先学智慧，因为很多人都很烂慈悲，都说哎呀法师你要慈悲啊，我说你讲这句话你最不慈悲。为什么？你都是要求别人慈悲，可是你有没有想你对别人有没有慈悲过？所以注意听，慈悲不要要求别人，是要求自己。这一点我要复习的。慈悲有众生缘慈，有法缘慈跟无缘慈啊，这是复习。各位若要听的话，请你听海印古寺流通的 DVD， 我这里不要重复，不然我一直讲会永远讲不完的。第二个，菩萨有三种成佛的正因：大悲心 （Universal Compassion）， 第二个无二慧 （Non-dual Wisdom）， 第三个菩提心，梵文叫 Bodhicitta， 翻成英文叫 The Mindfulness of the Enlightenment。所以你常常说菩萨菩萨，你要问我有没有慈悲、智慧跟菩提心。菩萨不是像你们讲这样这么简单，常常我们在大乘佛法里上，哎呀菩萨谢谢你来帮煮饭啊，对不对？那叫煮饭菩萨。但是你要问我为什么在这里煮饭。很多同修，尤其各位女众居士，最讨厌煮饭，对不对？上班的时候很辛苦啊，回到家里呢煮饭，煮了饭以后老公还嫌不好吃，为什么？因为你觉得心不甘情不愿的做。可是为了来佛门里面做义工，为什么法会的时候你会煮得很高兴？因为你发了菩提心，为了利益无量的众生，所以煮得非常多，你还是很高兴的。各位你不要看我只是会讲经，我出家以后被我的僧团磨练，我一个人可以煮300个人的饭菜，这是真的。大乘佛法啊，不用拍手，我暂时没有时间煮给你们吃，对不起，现在更忙了。我的意思是说，大乘佛法的磨练是很重要。为什么你会在寺庙里煮得很欢喜，在家里会煮得很不甘心不甘情不愿呢？告诉你答案，是因为你的念头。今天这次讲座会讲转念，念头很重要。所以你为什么要听经闻法？有时候你虽然知道啊，我要菩提心菩提心，最后呢还是老公菜刀给你，对不对？你还是不高兴。为什么？因为呢你觉得不欢喜。所以你要问你自己，常生欢喜心吗？你来寺庙参加佛学社、佛学班，做义工来共修，你欢喜吗？你欢喜的话，你应该走到哪里都很欢喜。所以这是菩提心、慈悲心、大悲心跟智慧，这是第一次讲座的重点。第二次呢，讲座就讲到甲二，讲义在25页到51页，明了肢体的资粮的本体。第一个本体要什么呢？要了解般若波罗蜜。所以般若波罗蜜很重要。你没有般若波罗蜜的话，你拼命做拼命做，做的越多，最后像什么火山爆发 volcano， 就是这样。但是假如你有般若波罗蜜的智慧，然后呢我告诉你，那你会很欢喜。所以智慧比慈悲还重要，当然两个都重要。佛陀曾经在《般若波罗蜜经》跟《大智度论》里问菩萨说，若有众生很苦，在福报、慈悲，慈悲跟智福报有关系，在福报跟智慧里面两个选一个的时候，你选什么？各位你会选什么？不，大部分好像都选福报，先吃饱了再说嘛，对不对？可是答案是什么？应该要先选智慧。你没有智慧的话，你虽然很有福报，但是你会造很多很多的恶业。很不幸的说，各位也知道这次缅甸发生了大地震，对不对？连泰国的总理都坐飞机去缅甸的跟军政府谈。很不幸的，他们很有福报，可是他不接受全世界的救济啊。你是一个皇帝啊，可是呢你却没有智慧，对不对？所以其实智慧比慈悲还重要。当然你又有慈悲又有智慧，再加上广大的愿力的话，那你就像呢有两个很坚硬的翅膀一样，可以飞到天空
展翅翱翔，利益很多人，这是很重要的。所以假二，菩提之良先要有般若波罗蜜。所以我在叮咛各位，不管你做什么功课，请你真心跟我学，回家一定要念21遍般若心经。不管你做什么功课，南传北传藏传都好，结束之前就念般若心经。小朋友要念，小朋友念打折念7遍 OK， 大人21遍。你要在新加坡人很喜欢，很喜欢打折， more discount more discount， 现在又开始打折了，对不对？ crazy shopping。 可是打太多折是你没办法成佛的，所以你要很努力。假如你能够念一遍金刚经那更好，你要念般若经那就更好。那若是你有接受藏传佛教的学习，你要念 Om Ajabajanadi 也很好。所以请看假三，五度波罗蜜，第二类的菩提资粮，有了智慧以后，你才知道怎么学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般若。这六度波罗蜜是上次我第二次讲座讲完，那请你做一个记号，第五个跟第六个很重要。在座各位莲友，我想都是多生多劫有善根的，布施、持戒、忍辱、精进你都做得不错。但是 有时候你的心是像呢波浪的大海，会起伏的，英文叫 up down up down up down。 有时候这个月呢持戒的很庄严，下个月呢非常的生气，没关系，这是正常的，慢慢来慢慢来。你不要觉得昨天学佛今天天经，明天就要证初地欢喜地，后天就成佛，没那么容易的。佛释迦牟尼佛也是无量无边阿僧祇劫来，但他有一个跟我们不一样的是吧，永远不放弃的大悲愿心，这个是我们要学的。所以希望各位在听经的时候，对于止跟观还有般若波罗蜜要加油。我知道很多老菩萨都不太喜欢止观，其实这个不太正确。止越深的时候，你的念力越强。各位也听过我流通我的 Om Mani Padme Hum，为什么你念 Om Mani Padme Hum 跟我念 Om Mani Padme Hum 感觉不一样呢？因为你的心都是散乱的，对不对？一早起来，哎呀，赶快刷牙洗脸啊，煮饭啊，对不对？孙子要上班啊，儿子要上班啊，对不对？匆匆忙忙，对不对？都弄完了以后呢，小睡一番，第二天呢，不，这下午呢，睡完午觉起来就开始打手机，呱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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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对不对？电话费很贵。讲完了以后呢，又要煮晚餐了，煮完饭来看什么瓜皮，对不对？或看台语的叫爱的电视台，对不对？没看到的呢今天没办法睡，对不对？然后呢可以不送普门品，先看瓜皮再说。你看我们的心永远都在轮回里面流转，等到你真的想诵经的时候，哦，对不起，晚上10点了， Time is for sleeping， 对不对？然后你就会很高兴的说，哎呀，轮回很苦，我也很辛苦，明天再念经吧，明天明年，那等到来生吗？所以要精进，要精进。而般若波罗蜜简单的讲，就对很多东西不要太固执，不要太执着，不要很多东西永远放在心里中放不下，那你会很痛苦的。但是不要执着，也不可以乱用。所以请看幻灯片，在藏传佛教也一样，般若经有般若波罗蜜的佛母。那在大乘里面呢，中国五台山有文殊师利菩萨。所以纵使你没有办法修文殊法门，但是我也希望你能够呢每天早晚呢在佛桌上供华严三圣或文殊师利菩萨或普贤菩萨，供一张佛像，早上起码点香，晚上点香，早上拜三拜，晚上拜三拜，这样子你慢慢智慧就会增长。你要是连拜都不拜，那就叫做没法度了，大义公没法度了，对不对？各位听得懂潮州话吗？哈，啊，所以第一次第三次我们讲经的重点，请大家翻开43页讲义，第43页，43页，这是我们这一次要讲的。你有止跟观，接下来这样子当然是很难得。对不起，
我对，是从四十三页到四十七页，没错。可是请各位先翻开四十四页第二十三行，丙七善巧方便波罗蜜，就是你有六度波罗蜜很好，你心也很定，然后你的念头也很清净，接下来你东西很不执着，很好，你是非常非常有福报，有善根，有精进的佛弟子。但是你还缺了一样，缺了很多很多样，是你不太会帮助别人。你希望人家好，但是呢，你不太会帮助别人。这里这一次我会，其实后面是讲大菩萨的境界，经文是很深哦。龙树菩萨是这个正果位的菩萨，在华严经里面呢说他起码是八地不动地菩萨，所以他写的境界是很深的，但是我尽量把它降低一点点，跟各位生活融在一起，这样子呢你才不会听了呢都打瞌睡，而且我觉得听了以后呢慢慢慢慢慢去体悟，你才知道智慧、止跟观很重要，智慧很重要，还有帮助人家也很重要。举一个例子，它叫丙七善巧方便波罗蜜，细分为五类。比如说有些莲友啊，他姐妹啊，就是常常喜欢帮助人家，但是呢对方就很胖啊，对不对？他也知道要减肥，可是他就没有什么善巧方便，他就说，哎呀，你每天吃那么多，就像猪一样那么肥呀。听对方听到，他觉得为什么你骂我猪呢？我本来就很圆满没有错啊，你为什么不换一个词呢？这个叫做你没有善巧方便。每一个人都有至尊，在轮回里面，当然至尊是来自于我细微的我执，可是我们要懂得去尊重别人。你可能很精进念佛、诵经、做义工，然后呢你也做布施功德，但是啊你不太会跟别人沟通，所以这第七类是要讲怎么帮助别人。帮助别人很重要，这个也很难，不容易。太太要帮助先生，先生要帮助太太，这很不容易。举一个例子，我们常常会觉得说那个吵架的人、都是最讨厌我的人。你看、有些人很奇怪、在家里呢就很喜欢跟太太吵架，吵一吵，对不对？我都是为你好啊，对不对？太太说你哪有对我好，对不对？结婚前你对我很好，现在对我越来越不好。其实答案错了，他是真正为你好。他说不跟你吵架的话，其实他根本不关心你的。但听好，吵架并不是很有智慧的方法。我们常常中国有句话不是不打不相识吗？可是反过来，相识一定要打架吗？你可以用其他的方法嘛。其实最喜欢跟你吵架，最喜欢跟你讲八卦，最喜欢跟你顶嘴，最喜欢每天打电话给你哈拉哈拉哈拉的人，他最关心你。但是有一个问题是，你关心的方法可能错了，你关心的方法可能没有什么智慧，你关心的方法要更有智慧，这叫丙七善巧方便波罗蜜，这是很难修的。这个比止观还难修，这比般若波罗蜜还难修。为什么呢？因为修止观跟般若波罗蜜，你就静在那边，你学习调伏你的心就够了。但是方便波罗蜜不是，它要跟人互动。我们中国不是一句话，一种米养百样人，事实上众生有无量无边、举一个例子，你今天很喜欢吃呢 cappuccino coffee bread， 很喜欢吃巧 cappuccino 的这个巧克力蛋糕或是面包，你就非常喜欢吃，没关系，结果呢你就买了给你的朋友吃，结果他不能吃，为什么？因为他有糖尿病。你说一定要吃啊，一定要吃，我告诉你哦，我好辛苦搭了好多个地铁呢才特别去买，问题是你给他的就是他不要的，他喜欢吃馒头，你给他的是面包，那你说你好心吗？的确你很好心，但你没什么智慧。